Hello， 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今天呢，就是要来搜我的包，就是我日常平常都会工作的时候都会使用的包，跟大家分享一下里面有什么东西。首先，这个包包是我去今年还去年的生日礼物，一个好朋友送给我的，非常特别的包。然后乍看之下，好像夜市会卖的，但它其实不是夜市的包包啊。那星空包最近很流行嘛，对不对？没想到这个牌子也出了，但我很喜欢。第一个啊，这是最近最重要的，就是最近大家都知道是防疫期间，所以我们要经常的消毒我们的手部以及环境。那这个呢，就是那个字很难念的，次氯酸水，对，就这样来的环境清洁。次氯酸水有一个小重点，就是它是用来清洁物品的，而不是清洁手部的，请大家要知道它的正确用法，好吗？特别感谢 Dr. Sink。 好，再来啊，就是因为一般拍戏的时候外面的太阳啊，或是妆在脸上久了，脸部容易干燥，所以这就是一个日常保水的保湿化妆水。怎么使用呢？大概就这样子。好，再次感谢 Dr. Sink。 这也是我平常会携带的，就是沐浴乳跟洗发乳。你们一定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要带着沐浴乳跟洗发乳？因为我可能随时都会想洗澡跟洗头啊，所以带洗发乳跟沐浴乳这很合理的，对不对？好了，不开玩笑了。这个呢，其实是我2020年，今年我每年都会办生日的公益礼物，那希望大家可以踊跃捐款，然后我就会自己设计一些小礼物要送给大家。这是今年的礼物，我在此借这个机会谢谢大家。今年是第五年办这个活动了，然后又比往年更进步了。我们今年应该总共有募得了大概50万台币的金额，捐给全台湾各个机构，然后各个需要帮助的人。再一次感谢大家的喜欢，那我会继续办下去的，感谢 It's Launch。 然后再来这是我的钱包这个钱包也是前几年的生日礼物。首先呢，这是我平常日常的包，当然这个干洗手最近非常非常的需要，手部常常在摸东摸西的，时常用干洗手保持清洁啊。再来是这个香水香味，因为我自己会觉得可以用味道来代表自己独特的性格的彰显也好，那这是我自己平常会喜欢用的一款香水啊。再来就是眼药水，也是我一定会带的，拍戏或是拍照的时候，长时间在灯光底下眼睛非常容易干，所以我都会使用眼药水。再来呢，这是口气清新的，有时候要跟对手很接近的说话的时候怕不礼貌，所以我也会随身携带口气芳香。再来就是，其实我自己是蛮喜欢吃健康跟营养食品的，这个是我非常喜欢的，我并没有代言它，但我推荐给大家。这是一个人参的果冻，然后大家都看过韩剧嘛，是不是？大家累了，然后就会拿出一个东西出来请人家吃。那我现在为大家示范吃这个果冻，吃了，哇，人参口味的，这就是人参啊！以上呢就是我的包包开箱。如果想要知道更多关于我的消息，或是更多的流行资讯，记得锁定 Looking YouTube 频道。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哦，下次见。